三十世与桃花，三生三世枕上书，怒晴湘西以及龙岭凌霄啊。而且呢，他是2019年凭借《怒晴湘西》中的一角获得第26届华丽奖中国近现代题材编剧最佳男演员奖。他就是演员高伟光。我们再次欢迎高伟光来到我们的舞台现场，来，我们请舞台中间来刘烨。